在这前方到底有着什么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就不再思考了？思考的方式也早就不记得了。一成不变，只有自己一个人的世界，就这样重复着每一天。不过并不会觉得寂寞，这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啊。其实都是一些悲伤的回忆，
我也会勇敢地向前进，并相信着，即使会寂寞、会沮丧，甚至看不见希望，但是也多亏了你，对你的思念使我更加的坚强。因为有你，所以我并不孤单。谢谢你，